晚安，今天由后学学习导读。已经9点了，那我们开始诵经哦。恭诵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能验特道心，真心一点贯五经，圣贤之门正道同，改脱生死从此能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臣事县，赏善恶见世人。伏虎降龙加帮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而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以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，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，一诚显灵。等一下哦。恶目首玄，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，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，子亥怀本，经中贯日，一片丹心。焚香导动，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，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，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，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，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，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，通晓人情。剔除异端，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，达道流行。玩物丧志，还人丧命，戒除抑郁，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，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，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，视权入善，以不压平，利令智昏。犯者反省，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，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，罪障万身。金银财宝，善财善舍，大肆虚弥，佛家一闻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。克己峻严，难处下手。文恶庄笼，文道明聪。存阳醒察，心存未尽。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，气盛生事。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。至诚无息，暗示无欺。恶六慎独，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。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。法效百水，一生洁清。名不伤察，实不尽诈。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己，心正神。端正威仪，敬语修身。与汤对己，桀纣罪人。不信一说，行无偏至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无临凡戒，非鸾显化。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一经实践。过误惮改，不有二心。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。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得名得风。曾子三省，刻竹剔己。黄香整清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省。夫竹生损，孟宗成名。百孝经文，奉为圭臬。
老少皆能，凯衣娱亲。家有父老，不立围墙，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，是谓效忠。同气连枝，常枕大备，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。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，家言义行。婆媳妯娌，不得有字。鸡肠鸟肚，姑嫂不宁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。一见兄弟，非是己心。夫和妇顺，如虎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许有弊端，不交寡信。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仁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。正歌待旦，精进不懈。犯言直谏，倘有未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仙尘不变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。星斗为耳，万世长存。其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，自端之发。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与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苏武控胡，历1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云雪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义守，佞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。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死生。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纵墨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祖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已逝，独忠一心。工厂仔细，法寡芦荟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偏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轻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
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，是切或脱，砥砺琢磨，自读八邪，荡然无存，穷不失意，杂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，真谛妙理，金笔垂示，告诫世人，以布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，主境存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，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字不生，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呈祥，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圆者积握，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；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一心印心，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灯。轻灾勿忽，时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朝兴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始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浑圆古特在中央。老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夺堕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帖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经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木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榜列仙下天宫。各邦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魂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眼弘法显神通。扯气扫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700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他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乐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国皇势力记下生，
收服南延归正东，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，黄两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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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点传师，感谢李任，感谢各位前贤们后学学习导读结束。感谢师婷前贤，师女读得很棒哦，很好，赞。感谢前贤慈悲，感恩好，我们是李哥前贤，大家再见。好，拜拜，再见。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再见。前贤们晚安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自己的弟弟赵天顺，祈求仙佛慈悲，帮助舍弟往生弥勒净土外院。感恩上天慈悲。